你干什么？还看过来？你癫了是吗？自己长长什么样子？心里没点那个数吗？你看看人家大年头，化点妆漂漂亮亮的。你再看看六婶，几十岁了还那么 beautiful。你再看看你呀、啊，长得像头牛一样，看见都饱完。哎呀，其实她化妆起来啊也不错的。喂，刘婶，你干嘛？喂，哎呦！你别看我刘婶年纪大，你夸一点她，又吃脑，扭来扭去的。像那么不经得夸吗？刘婶，你是我们村最美的女人。来班，牛奶。刘婶，你这种情况啊，医好流脓哦。乖，刘婶，你爹呢？哎呀，你们不要再管我了。刘婶，看得出来你也是饿了。诶，我饺子皮呢？夕阳西下，夜色朦胧。